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 and turn on the notification bell. Thank you.让我来为大家介绍今天的化石。今天的化石就是，当当当当，肿头龙啦！啊！肿头龙的头顶厚厚隆起，像长了一个大大的瘤，所以叫肿头龙。它的名字在希腊文里是长着后头的蜥蜴呢。它身长约4.5米，体重约450公斤。头很肿的恐龙，你们来了！你好，韦斯。韦斯，今天的恐龙是肿头龙啊，我们还没见过呢。可以去乌噜噜行星看看吗？当然可以。你们还记得怎么过来吧？记得，从后面的恐龙嘴巴进去。喂，阿仔，你等等我。我也要一起去。恐恐恐爱碰撞恐龙，我叫肿头龙。高高凸起的头部用力撞呀撞，肉食恐龙出现也一点都不害怕。坚硬的头部来。首先也一点都不害怕，厚厚的头骨来撞呀撞呀，有长长尾巴的恐龙肿头龙，强壮的尾巴来保持平衡。我要跳到那高高的山顶上，爱碰撞的恐龙我叫肿头龙。恐恐恐爱碰撞恐龙，我叫肿头龙。高高凸起的头部用力撞呀撞，肉食恐龙出现也一点都不害怕。坚硬的头部来用力撞呀撞，锯齿一样尖锐的牙齿，嚼来嚼去最爱吃青青草。高高的山上的草食恐龙就是我，我叫肿头龙。恐恐恐爱碰撞恐龙，我叫肿头龙。恐龙首先也一点都不害怕，厚厚的头骨来撞呀撞呀，有长长尾巴的恐龙肿头。